夫妻分居5年是一个什么样的体验？我前段时间呢，接待一位男性的咨询客户，他来了就问我，哎，我老婆为什么不能体谅我，天天和我妈吵。他跟我说啊，我为了让家里日子过得好一些，一个人在外面，我打了5年的工，我也考虑到老婆在家里啊，一个人可能是不行的，于是我就让我父母过去帮她。谁知道我老婆却总和我妈吵架，说我妈带孩子方法不对，还说自己在家里带孩子辛苦，让我赶紧回去。哎，我就不明白了，3个人带孩子，平时做饭做家务，我妈都会做，我老婆天天被伺候着，还有啥辛苦的？天天不满意找事儿。我呢，家里赚钱靠我，我在这边也没人陪着，什么都得自己来。他不仅不给我分担，还给我添乱。你说我老婆怎么这么不懂事儿？她怎么才能懂事儿点？类似这种问题，我在咨询室当中遇到太多太多了。很多男人会觉得，老婆跟自己父母住，有自己的父母帮着看孩子、做家务，为什么老婆不惜福，还那么多事儿？为什么老婆跟自己妈妈处不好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些男人根本不知道，也不体谅老婆的辛酸和无奈。我们先说结婚，女人们认为的结婚是她和自己爱的人组建一个新的家庭。可现状是，老公不在家，女人和公婆天天生活在一起，那她就得要接受男方家所有的要求和规定，不管她习不习惯，她必须接受。如果她不接受，那就是不孝顺、不懂事。那第二呢？很多女人以为结了婚啊，就可以过自己想要的生活了，可是跟公婆一起住，不可能有自己的生活，甚至会非常的紧张和压抑。比如啊，你根本不可能有时间放松休息的。平时上班，咱不能睡懒觉，周六周日他们也不敢睡懒觉。只要婆婆起来了，她就不能继续躺着，不然很可能会换来婆婆一句："你也太懒了吧。"再比如，当妈妈的想带孩子玩一玩，或者培养孩子的独立性，让孩子自己玩、自己吃饭，但是在公婆眼中，可能你就是不负责任、不管他孙子。而且跟公婆住的女人，想出去吃顿火锅、西餐，都得看婆婆的脸色，因为她们就怕婆婆说：“家里做了饭不回家吃，就是浪费钱啊！你这样就是不踏实过日子。”下了班，她们得赶紧回家，偶尔想出去逛个街，都要有很多很多理由。如果买了件新衣服，她们都得偷偷摸摸地塞到包里，生怕被婆婆看到了说乱花钱，更别说网购东西了。我见过一些女人，快递都是寄到公司，自己在公司里拆了盒再拿回家的，不然啊，被婆婆知道了又会被说很久。很多男人可能会觉得哪有这么夸张？我妈不是这样的啊！而且我妈帮你做饭、帮你收拾家、帮你带孩子，你应该要感恩啊。但是一个成年人吃什么、喝什么、几点起、几点睡都不能自己说了算，甚至连自己生的孩子怎么教育自己都做不了主，还不能有任何的意见，有意见就是做晚辈的不懂事、不感恩、不孝顺，身在福中不知福，没理可讲，没地方发泄。所以作为这些女人，怎么能不憋屈？特别是在异地的男人，真不是老婆不体谅你们，而是你们不懂你老婆的辛苦和难啊！你在外面只是生活上没那么方便，但是有娱乐、有自由，你可以放松的。可他呢，却是真正的孤身一人，默默地承受着委屈、烦恼和没有安全感。所以，真的正好借这个视频，我想给所有异地的老公说：如果你老婆给你提出来了，她不想这样过，希望你回家。其实他真正想说的是，他想要和你和孩子单独过属于你们自己的小日子，他要的不过是自己的小家庭团聚。所以，如果你因为工作不能回家，那就把老婆孩子接过去，你们一起照顾孩子，一起承担属于小家庭的责任，而不是把一切甩给老婆和父母。如果真的你把一切甩给父母，这才是真的不孝顺、不懂事。